能明白每个人所栖身的一隅何其渺小。三尺之水，堪可劫云。这个时代，我还有不少需要学习的地方啊。女武神，如果你更习惯这样叫，我是没问题了。幽兰黛尔也会露出很少女的一面哦。想看吗？教你几招。这里的女孩子才貌双全，又很有侠义心肠，真想与她们结交呢。女武神。如果你更习惯这样叫，我是没问题了。浮华，现在看来太师傅也不过是个寻常的女孩子嘛。女武神，如果你更习惯这样叫，我是没问题了。浮华，现在看来太师傅也不过是个寻常的女孩子嘛。这个时代的新玩意儿当真有趣。糟糕，好像太过沉迷了。世界的纷争吗？说书先生们都讲，扶危济困才是侠客本色。春无怡情，秋有后继。